哎呦，这不是王斧头吗？啊，对啊，我就王斧头。我专门找你好几天了，我就想跟他下一盘。来，下一盘就下一盘。啊，我今天就定要跟他下个。能不能歇噻？一下心就来。这么好呢？过来，我下一盘。哎，我找你好几天了，靠。你能下过吗你？我专门就是收拾他来了，我跑上。哦哟，这么狂！来，大家让你先走。我中炮。上马。来，你上马。进卒。来，出车。我也出车。出车啊！来，我先进个兵。来，走个兵马。来，桥头堡。哎呀，马蹬不上咋不堡呢？熊河炮啊！熊河炮。来。哦，桥头堡上兵马呀？出车了嘛？对不对？他不会下棋。出车。真不傻。来，进兵啊！哎，压住你的马，进去。这家鬼的马不与走，这家鬼的马不与你输的。你不打他，他都走了。打去了。进去。少师，少师，少师，少师。进卒。拱了，拱了。哎，这不拱了吗？这进卒。只能拱了，那不拱咋办呢？你说。哎。是。来，再进卒。少校出那个卷，少校干嘛？马没跟啊！少校压住他了吗？马有跟压啥呀？来，带推炮。啥意思？大举起来，抽就对了。哎呀，这钱你看不懂啊！哎，这是大家绝招。哦，来来来，走肉，走肉呢？打他干嘛？拴住掉了，还走上干嘛？干嘛？他没进光了。黑妞子接招。哎呀，你这来。走的时候好费钱，这在数着我的兵啊！哎，看上市，大爷高招你们不怎么懂啊？我怎么发现？弃子强攻嘛，要平车。哎呀，平车，平车啊！来滚啊！你过来给我平一下。啥意思嘛？这吃白吃了，给你。再给我平一下。是，白送兵啊！你上马踩，来，人家炮有跟嘛？去。你看，费气就是。你看，啊，过先看着大家怎么杀他。对对对，我操心看。进去。啊，走了十步费气啊！你操心看着，没有一步打的。哎，怎么胆子跑了那？是。你又不是看楼啊，看机啊？进炮。哎呦，我给天外飞笑一个。干嘛去了？哎呀。费气啊，那。平车。有趟子呢，妈妈狗，你看，有点费。师傅。又走的一手好费气啊。那又勾人家嘛？平炮，哎呀，一个吃不上。打马回马，凑不凑啊？那不上马？上马。你看那个炮又哎，吃了，吃了，马吃了，肯定吃了嘛。能把它放，能把它挑着吃嘛？对不起。他肯定吃炮了嘛？炮你吃。上马。挑着吃，来，再回校。嗯，保住马。上马。这老汉这自己手好费气啊！又踩着呢，又踩着局了。知道，我知道。哎呀，那个去了，那局不要了，上那个马，我下个下棋啊！来，再吃。我操来了，我哎。上马。根本不怕他我。又踩局了。有啊。你看，再吃，他去哪？皮炮了，这个呢？皮炮单住了。来，平炮。你看，哎，看住了。哎，能吃上吗？看住这个他坏吗？他看住太废了，是这样。他开啥呢？看，吃马。你看，今年吃了吗？又吃马戏了，你忘记？再上校，俺出去，你喊着我出去。进去。咱老行水皮差着点。哎，你少爷来了。你们就不太懂啊！哎呦，我。你少爷打你笑了。嗯。掉笑了。进去。你看那个上又没煮沸的。我好怕怕，哎呀，来，闹一个我看。直接对局了。是。来，这不是了吗？哎，我拿过来。大爷的水皮，进去。太菜了。哎呀，马去哪？马去哪？又吃我马。我再回来就行了。对局看住了。这都说那个字都没给我喝。哎，能吃上吗？回去。这个水皮啊，还跳着那王斧头呢。叫上，再叫上。他又上来了吗？你再叫上六十娘来吧。看下士。你连个过河的都没有吗？你这个字都没过河。慢慢过嘛，你看这不过河了吗？哎，哪过河了？孩子，你这河边子上去啊，孩子。上马。我操，挂脚。下山，不管他。你不能下去。来，给你吃。你看马又回来了，
回来吧，回来吧。妈又给你捏个豆腐头。我不要，哎，我就不要。嗯，快吃。好好好。将军。对不对？我就不要，你吃。不要，是。回来吧，哎。我再回来。不要能行吗？中兵，你告人家，中兵给你吃了。你告人家四个局呢，还有五个局还有。哎，小兵，我寻他的根本不用兵啊！我临后的是最后一次热马打死他。你看，你没有兵了，咋？哎，大爷，你杀王斧头就得口嘴了，就这么治好了。好，这样没事了。我就是热马打死他。将来只能靠嘴了，将军。这样没事了。是啊，拉住了，你被滚死了，知道不？下是拉住嘛？哎，来，下是想丢了。铁炮，拉住就没辙了。来。上马，你看马不上来了吗？空中兵了，能请去，能上去吗？对，这才有最有来，又进步了，又进步了，吃几分的，别对了。再平，看，再退，再上，再上。进猪兵啊，进猪就一掉了，哎，再进卒，哎，就没招了。出桌的熊河，哪个兵能过来？哎，一叫你还不得下去？哎，将军过来嘛，下士下士，来，我再吃。他只能是啥啥子？拉住。修车了，快拉住！来，去跑！哎呦，放我去跑了！我去跑！来，我再进！我去跑了！中兵过来了！哎呀，你进那干嘛呀？想吃这个饼啊？你看，先吃一个嘛！哎，拿四个！将军，拿四个！哎呀，拿四个就够了！下士啊，九三，项羽给他攻掉了，项羽丢了！你个九三怎么办？不敢吃象，哎。他敢吃象吗？他咋不敢吃了？你看，就吃了。妞妞，走，他敢吃，敢吃，他吃一下。乒乓，对不对？他哪能敢吃呢？走，将军。看，就给你吃了，能咋的呀？来，他跑不死了吗？吃马来了，他吃马来了。丢了，他死了吗？来，上马。那跑不就活了？他跑走，跑往哪走？乒乓，对不对？这不活了吗？哎。你看这高招看见没？哎呀，吃个饼啊，吃香了。将军，吃双面了，对不对？这他有啥招？啥招都没了嘛。你看日朝是朝的饿死他了。来上市。大爷不是吹的，这是吃水平的这个根呢。你肯定不吹。你不吹，你不吹。我一不正经，天天吹牛。卧槽！上市。哎，挂胶，挂胶，挂死他。将军，咱们交了吗？对，这不挂死了，出来，哎，好，你出来了，吃笑，吃笑，吃屎，退马再谈。哎呀，吃屎就应该上市了嘛，都挂个死就行了。下士，哟，你看，再也将军怎么走？我再进来嘛。来，再跳。久了，算了，大爷，别再挣扎了，哎。退局。来，压上也踩上。别丢了。这草都饿死了吗？还要这个别还要那个东西啊？哎，那皮子你看住了吗？将军，你看上市，扛住了，你平局，你看看住，让马给你吃死了，你说将军，哎，你们就没有发现这一招？来退局，哎，退马，退马，你看他的车去哪？对对对，你这也不敢动，进卒，你走，你走啥呀？进兵。出炮！再进，再进！我就攻你，你还……哦，他不敢打，敢打？不敢打，不敢打！将军，下士，啊，过足了，哎，那不踩了吗？过足，哎，你踩了，马不是放脱了，车不是脱了？那不踩了吗？那个赤马一个，放脱再跳，不闹死他？那赤马一个头局，怎么办？进去，哎，跟后炮行了，来，跟着炮就行了，他偷哪个随便偷嘛，对不对？平衡，你看他怎么不打小鸟？打小鸟，来，对，马也看住了嘛，他也这都是后进卒，走前一招就看到后一步呢，你后一步呢，你才靠你了不起，我都靠你十八步呢，这要马吃了，进卒，了不起，孩子吹牛逼呢，我再平，你看，将军。马又没有了，马又丢了，哎呦！你还想跳马卧槽？哎呀，将军，咋办？咋办？哎呀，上市马也丢了，下乡这不平开就好了嘛？这个牛逼！马，你这个都时间没见了，你咋不见了？
闲事。哎，帅哥，陪我练练棋。走。当头炮。上马。出车。来，进车，吃你兵，压你马。上马。进兵，来这个边线，我出车，上士，又站雷了，兵给你吃了。我平炮，象飞起来，咋办？平车，退马。来，兵兵给你吃了，又上来了。我平车，再平车，退车。什么？退马？还想吃我的马？来，起炮！平车，又跑了。上马，来跟你对车。退马，加个中炮，上马，吃你的炮，吃，来，老帅出来，我平炮。进车，落下，哎，炮给你吃，我的象飞起。平车，
回我信了。来，进去。来，老姜进来。罗香，我也上马。出来吧。来，中鞭给你吃。平炮，平车，退车，是，让我上马。马给你吃了，象给你吃了，平车，进中鞭，冲鞭，皮给你吃，再冲，我退车。再退车，平车站住，笑起来，老车进来，下士。平车，再平啊，快退车，进车，上市。什么？进爵，进炮，退炮，象给你吃了。平炮，哎，绝杀无解，走啊！斧头，下一盘你走。红星星，你走。让我走。嗯。哎，中炮。中炮，上个正马。上马。拱卒。拱卒。出去。我也出去。进爵，来平风马，平风马，进兵，进兵，飞象，跳马同鞭，上士，
浸泡。浸泡？什么？打？哎。拱足？拱足，拱就拱。上马？如何还上马分车啊？换。再敲马。上市。拼个鞭炮。跟我对车啊！来，背一背。吃狙。上市打马，来退马，能打上吗你？出局啊！出局，来我乒炮，抓你中兵，跳个兵马。踩我炮，我打你笑。出局，上市，哎，拱兵，拱兵，进兵啊！再跳马，再跳马，跳马就跳马。进车，我踩，吃兵，下士，下士了，下给你吃了，吃我下，我退马。兵再给你吃了，将军水，这不上当了吗？将军，来吃了。我将军水，嘿嘿，怎么办？下士，来，嘿嘿，要命啊这！退车，退车吃我炮，来能让你吃吗？上马，我再退车，嘿嘿，能咋地？又退回去了。将军，来上来，哎呦，一将将死我。乒乓，哟呵，还这样讲死我？你将军水，将军我上市，我还将军水，我出来，来吃你炮。来跟你对狙，能吃上吗？跟我对狙啊，跟我对狙啊，来我将军水乒乓地破，来我马给你蹬了，我嘿嘿，来我平狙，平狙啊，马后炮，来我吃住你，哎，还吃住我呀，来绝杀，哎，不对不对，我回一下这个棋不对，不对啊！啊，走，来，我上马踩狙，看住，哎，确定上马呀？对呀、啊，来，绝杀无解，走啊！哎，看你怎么走，帅哥，再来杀一盘，走，当头炮，上马，
出去。来，跳个编码。试脚炮。出去了，看我进编。出去。进居雄和，再进居雄和，上士，还跟我对狙，张军啊。匹炮，上马，那我飞个象吧。我也进兵啊。来，兵给吃了。平局，看我吃那马跑了，来进局，进跑了，那我上马吧，来退局。哪里跑你？退马，嗯，压住了，来退军，退军。炮给你吃了，吃下，哎呦，回去了，平局，兵线吃。匹炮，平局，又跑了，这么吃，进局，平局再吃你的炮，又跑了。进兵啊，来平炮，步兵上来了，我将军进炮。炮给你吃，将军上来了，将军，再将哪里跑？咦，下去了，将军又上来了。
退局。什么呢？我上市啊。事先给你吃了。出去了。出去。你跑。进局，谁跟你对？哎，退炮！又进去了，那我上市吧。进炮。马给你吃了，中兵再给你吃了，进军吃你的香，象给你吃了，将军。上来了，进兵啊！什么？哎，再上马！你想吃我的马？将军。点着吃嘛，这平局，就是，哎，事先给你吃了，下去了，将军，上马。退局，将军，进去了，边边给你吃了，进兵，进兵。将军，又下去了。平军，再平军，跳马，退军，吃你的兵。跑得还挺快，吃的吗？哟，又多了，来，再吃，退马，想吃我的兵，进兵，门都没有。哎，王副图，昨天你是不是把大爷的门票赢走了？对呀、啊。来，我今天和你下一盘，输了你约还给我。行。啊、嗯，走，让你先走。当头炮。当头炮，把马跳。进兵。来，平炮三步火。上马。出局。我跳个边马。来，我进卒，火通马路。省局。看平风马。专门破你中炮，平局，你还想进兵啊？退炮，来进，来进，我就进兵啊！我就问你敢吃吗？哎，敢不敢吃？
浸泡过河。哎，打马了人家。哎呀，我这一上象他就吃掉了。回马连环马。哦，先打炮。炮给你吃了。这象掉就行了吗？你还是不敢吃，你敢吃吗？哼，这有啥不敢的，我就给你吃了。哎，打你去咋办？象丢了吧。将军。哎，咋办？哎呀，还能将军啊，我上象这马白丢了。哎，来来来，换掉换掉换掉。看炮又丢了。赶快我进局压马。进中兵。哎，我就吃马。继续进兵。想跟我换呀、啊、让你白过一兵啊。我的马回来，你的马去哪？车还被我盖住了。进车。来出车、啊。你的车出来了啊！来，飞象。上象。来，我吃你的兵，你给我飞，往哪飞？死兵一个。我自己有妙招，回马。哎，先把你的兵吃了。平车，平车，上马，跳马，嗯，连环马上，踩你车。哎，先吃象。哎呀，象丢了。对，象丢了，我不要了。你看，踩车，挂脚，咋办？堵了，不理你。哎，先吃兵吧。上士，上士，踩了。跳马，能让你上来吗？回马。换换啊，跟我换啊，换就换了。这不吃了吗？给你再换进去。是我的马。看住进去，我双车吃你的马。回马踩车。来，再吃你的马。那我再上将军。哎，咋办？哎呀，马丢了。哎，没看见没看见。看，这不马丢了吗？气死我了。车再给你吃了。滚了。士兵。你看你没兵了，我还有两个兵。嗯，两个兵也顶你一个马。上马。踩我车。我跟你对车啊。哎，下河棋行不行？不跟你对。回个象。上马。顶住。回马。来进，跳马，哎，踩我双啊！嗯，哈哈，来顶住你，能踩上哪个？回马，我就再吃，我就再跳，我就再顶住，将军，将军啊，下士啊。平车，哎呀，足丢了。哎，不要了，过这个。踩了，憋住你啊！哎，
退车。哎，想往这跳。哎，让你跳。跳马？压住你，闲车绊马你也赢不了，咱们和了吧，行不行？看我怎么赢你。我就没这个卒，他也是个和棋嘛，闲车绊马嘛，一直绊嘛，你咋赢嘛？我就跳。对局，合不合？不合。退局。吃我兵，我的兵还不给你。再平局。想回马呀？哎，没办法，拦不住，拦不住。退马。飞象。再回马。平卒，是你的卒。来，继续回马。平卒，上马。踩我卒，躲一下。进去。还想吃我象啊？嘿嘿嘿。下象跟你对车。退车。你说对就对呀、啊。我吃你。跳马。踩我车顶住。哎，闲车绊马赢不了你。退马。合了吧。哎。平卒。吃你的卒。哼。我就在对局，我知道你不对，嘿嘿。将军，来下个士。上马。挂脚啊，挂脚啊。哎，退局回来吗？能咋的？退局，吃你的卒。哎呀，对不了局了。我看住行不行？看住了又，将军。将军，我就吃你。赌了。哎，我再吃你。再加。上个士，哎，别费劲了，好不好？将军。哎。走。看你怎么走。哎呀，局丢了，我靠！哎。王府头擂台赛，谁来挑战？哎呀，终于该上我了，终于该上我了。哎呀，我等了好几天了，你看我今天没杀他，别输了，输不了，我下次30年没输过。哎呀，你走，来，中炮，中炮，来上马，我也上马。你们上的屏风马他就杀不过，我上的是鞭马，看见没？出局，屏风马都弄不过，我也出局。单骑进兵，来，我上校就行了嘛。飞象局啊，没啥呀，你好歹放个中炮嘛、哎。下他就要不走寻常路，知道吧？来，再上射。开始就我观察你们好几天了，你们都是平风嘛，就根本下不过。来，我平炮。哎呀，刚开始就吹开局。大爷，谁也不容许在这样放呢。我也出局。来，提炮。不进啊，哎，你先把兵挺起来了，再进炮才能打上嘛。看，进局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。炮能升起来了吗？来，对局啊，对局啊！哎，这谁得了草药？来，进局。说的就是你们不知道哎，你看，全盘现在我要对局，他只要拿走，对不对他？一个字都没过河。对局啊，是对不对？他对不对？来，这不吃了吗？要不要大回约行了吗？来，跳马。你看。那一局扣你啊六子啊、我根本不怕，哎，你们都不懂这个棋、全盘压制嘛，国民国民打局，我再上马，飞象局是防守，你那边上马吗？这边马腿憋着呢，你防守布局能下过人吗？哎，你不懂啊，来，这也对局，局对掉的中兵也在，知道吧？局对了还下啥棋啊？不会下棋，一口对对死掉，将军，哎，你看。带的裁决比较厉害，又回家了，让他们好好见识一下。一个字都没过河。来，吃。
快打过去，打过去，打这个，哎，这不过河了吗？要过个河。哎，大爷今天好好教教你，怎样下赢王府图。将军，上马上马，来，你看这马就不上来了吗？哎，我平炮。哟，冲破了，冲破绝杀了。我直接出来！哎呀，你皮炮拦住将军，一拦人家是进兵，踩炮，那些走炮一个兵就冲上来攻住这个马，看来没？哦，哎，哦，来，来，我退炮。你看他没招了是不是？哎，来，我按住他的这个炮，笑打就了，敢打吗？哎呀！哎，咋不敢打？打了之后人家打这个嘛？我这个不打回来哦。哎，我早就想到了，你看我都绕开让他打。来上马。你看人家四子归边了。我也上马，我还不管他了。四子归边了，不害怕呀？他就五子归边也是一个样。大的吃呢？你看在这放呢。这个菜马怎么摆？这个菜马怎么摆？瞧瞧，那个正走上了，来，哎，你给我踩一下，我看一下。这个老汉吃太惨呀，马给你吃了，太臭了，打了，这切太臭了，肯定打了嘛，能放过他吗？你切太惨了，哎，就给你惨了，你别说了，别太惨了，吃，这切太惨了，你别到往上都擦脚呢，知道吗？来，上山，走，就爱吹牛，就平炮，这跳马。这马后炮有绝杀了吗？那可能吗？哎呀，他是上马，我打掉他的炮，看来没，他敢上马，人家比你高，你就是个臭活活。臭的喝。哎，来，你看，平炮，空头炮啊，空头炮，啊，狗不要了，笑，你看，上彩了，来，刚才嘛，看见就不要，一叫踩回去了，哎，他看见就不要。你看，我就不相信你，不大马一个，哎哇，命命命！来，我就不相信你。你看，抽几个？哎呀，推马一将，马踩掉了。冲炮一将，把炮打了。哎呀，抽几个？你不说是踩马呢吗？推马一将，你看马踩掉了，冲炮一将，炮打掉了。我看咋走呢？将军。将军。哎，炮丢了。我送给他一个，哎呀，又有何妨？哎，你看，送了就吃。你看，我送给他一个，送给他一个。你看，这牛子可露。看着。将军，这马后炮不打死他？哎呦！来，平炮。嘿嘿，人家憋住了，憋住了。来，那进炮吃炮嘛。一直朝下冲，冲死他。上山。下个老斧头嘛，还狂什么狂？这个女子可露，说你就糊涂么了？来，我打他中兵。哎，大炮嘛。打死炮嘛。打炮，人家出将了，打不上。哎，踩兵将。拱，你看，进吗？来，我出来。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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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完了！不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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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踩掉了，踩掉了。少子了还换？踩掉了就把拱掉就行了嘛。我不怕他踩，他就不踩。又一叫，你看。他踩了他就赢不了。将军。人家是又丢了，哎。来。来，我退马。你退马，你看，你看，我啪的在这打。那全是兵啊！哎呀，兵丢了。看，足以吃。那个兵是死的，那个就不要，那个不要。赶快平兵，直接下来，不让人家打一枪也不。逐鹿一叫，逐鹿一叫。跳个兵马。啊，放重炮了。完了完了，这一崩死了，哎。我先放个地炮。嘿嘿。这么个啥？你不懂，悄悄的看。将军。你是说明了，知道吧？走。你出去吧，马后炮，马后炮电死他！哪来的马后炮？将军，吓唬我！下来！哎，你吓唬我！你看这一脚，我上校。哎呀哎呀，哪知道上校，你都没看懂啊！我这次回马，这次跳马后炮就打死他了。俺人家会看，知道上校了。来，正服。进兵。又过来一兵，哎呀！懂你的笑。哎，来，我上飞起来，再攻，再攻，我上啊，再攻你就上了，哎，好，这不就行了吗？你能赢，你能赢，我把这个水吃的浆将军，那你等着，好好的等着吃。来，他啥棋都没有，我就没教过你一过，就是个马吗？我就没教你一过，那可能吗？我根本
那那炮箱得放脱了，知道吗？那炮再进一把。哎，跳马跳马，再进。看见没？看见没？来，平炮，你看。哎，直接过来拱炮，挡住了，接住了。来，上马。看见没？鸡在那吹牛。但是马不踏死他。鸡在那吹牛把木有。进炮。那你这都不认真，你看着了吗？拱。你看，将军打掉个他，信不信啊？行，将军，哎，不要，他只要敢打，你看，他只要敢打，看喽，来，只要他敢打，大叫，哎，这个牛子看喽，打掉没了，打掉，牛子不啦，哈哈，攻死炮，看见没？那我进来，哎，炮不是死了吗？吃炮吃了，对不对啊？你看，听你的就听不成啊，平面，马上攻到位了，一步就攻死了，听你就听不成啊，哎，跳马踩炮。再跳马，他的中炮，将军，将军，将军是有用吗？将军下来，将军有用吗？将军再教，绝杀了，两杀掉了。别听他的，听他的你就输。再教，听我讲。上市，你看人家听你的就输，人家知道。哎，来，咱也不整死他，快，将军绝杀了，来跳马。哎，这下攻死了，攻死了，将军，我绝杀死他。退炮不是绝杀了吗？他上来就打死他，看见没？上来。来，那打死吗？打死！我上三楼了，我上三楼了，我能叫什么？再上！哎呀，还能上？上下掉，下掉！哦，有哎呀，这个下没吃掉，刚才你吃掉又咋样呢？来，配马！哎呀，攻死怎么攻死？能攻死？将军，攻死了，攻死了！让我，你就把我说死了吗？我看，来跳个鞭马，跳个鞭马，啥意思啊？来，我上市，我上这没错。来，磨蹭我跳了，推这里。龚女士啊，跳马！我再配炮，将军直接拱吃了，啥意思？哎，吃了马了不？该吃了，我吃了马了。将军，鸡叫，这个菜马丢了，马丢了，我输了，哎，输了也是输了，输了咋输呢？那踩不上马我就行了嘛。赢做花心了，这还不输吗？我拱，你看我慢慢赢。那三楼上给我干啥？上马。哎呀，你看踩死了，踩死了，能踩死吗？哎呀，你别把我吓死就行啊！你看，再打他的马。将军。哎呀。嘿嘿嘿嘿。来，兵踩了，正好踩了他的兵啊。没招了。还有啥招？哎呀，哎呀，将军。你们就看着热不？哎呀，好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，这不行了吗？对不对啊？哎呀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，中炮。嗯，赢了，赢了。我放不上，放不上。哎呀，平卒，平卒，哎，不管他。你有啥用嘞？就平卒。哎，这他能行吗？我是绝马炮，他单马单炮，能行吗？平炮。哎，来平炮。跳马。哎呀，这个炮走位置走真好。踩破了，踩破了。踩我炮。来，我再推一波。对，防止他踩马，啊、马给你踩了。再跳马。再跳马，来，我再平炮。死掉了，死掉了，将军。能叫死吗？死掉了。将军。马丢了吗？我出来。马丢了吗？哦，马丢了，哎呀。马丢了也说不了。你上老将不吃双了吗？这。来，我打马，你看，你看着我能。他回马了吗？他回，他回。退马。来。炮不死炮吗？那能死掉吗？平炮，能死吗？能死吗？能死吗？最好最好的，最好。我上来上来，打你逼着呢。哎呀，来下士。他不敢吃马，给打了之后一将将死。我这将不将死他？哎，我上老将干啥去了？来，我进炮，你看见没？教你的招，看好了。啊，好看，看好了。打死了，打死我，我下来就行了吗？能进来吗？能进来吗？能进来吗？哎呀！哎呀！不行不行，再来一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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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到了没？帅哥，好几天没下棋了，来陪我下一盘。下一盘，下一盘，你下一盘，来，走，你先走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过宫炮。过宫炮，来，进卒。我上马。上马，来，我攻炮。那我出车。出车，来，我再上马。你再上马，那我飞象。飞象来。嗯。我进卒。上士。上士，我再进京两头蛇。进车雄和。雄和车上马。
进兵。进兵，进兵的功啊，也有不该功啊。吃了。来，平炮。平炮了。平局吃马。吃马？我马退吗？他躲。上马。上马来，跳边马。跳边马。我再上马。嗨，我进炮，管你呢我。进兵。哟呵，来，我是个边校。兵给你吃了。嗨，你这笑丢了吗？我上校你还攻啊？楚军，吃我炮，嘿嘿，含住，含住，景军，硬吃我吗？对，哎，我再上，我也上马，上马，嗯，上马，我上射，谁胜得住啊？嘿嘿，炮给你吃了，炮给我吃了，哎，来，我狙给你吃了，哎，你吃我狙，我再给你踩掉嘛，哎呀，你这不亏了吗呢？平局，平局啊，嗯，哎呀，你看，我再来回笑，哼哼，这期我不行定了吗我？进军，吃你的马！吃我的马！嗯，嗨嗨，我再不笑，你想吃就吃啊！上马！上马来！我上个射，我倒挂射，还不管你！马给你吃！马给我吃了，嗯，马给我吃了，来！你去吃了你，张军。哎呀，把这个军给我踩掉了，这这么厉害的，啊？出去了啊，出去呢，我就张军。来，我上来。张军。喂，有用吗？来，这个军吃。哎，被你先吃后取了的。平炮。还想打我的兵，能打上吗？再平炮。还是打我兵啊？嗨，我不要了。我要就吃了，这个攻起来，这个不能打。平炮，哈哈，我再回笑，我的架子嘛能借给你？平炮，来下轿。嗯，下去了。机炮，相也不给你。进兵，我下士啊，下士了，那我退炮。哎呀，我想打马，没想到你先打马。哎呀，来退，嗯，你退回去了。退炮，哎，我就给你换，换下不行，下河去我回呀，吃象。哟呵，你还不踩啊？来，我再压住你马，再把你这个象给吃。进兵，进兵，突破。
嗨，我管都不管你了，进兵。是个兵兵。来，上马。上马。我退个兵马。配个兵马，你看，哎，来平炮，来上马，怕不怕？再平炮，我江州水，嘿嘿，出来，来，这不绝杀了吗？嗯，上马，来，将军，将军，上士，还想打我马，能打上吗？进兵，来，进兵就进兵，来，上马，吃你的兵，吃我兵啊？哎呀，我兵我不要了吗？兵是死的吗？不要就吃。拉住你！哎呀，你马不是死了吗？进来。我浇住水。上来。来。我再退马。退马。好。来打你马，嘿嘿，将军，我进来，进去了，将军，来，你再教一个我看，嘿，我是那么好教的吗？哎呀，你看你看错了吧？你看错了吧？来。来，嘿，下士了，看错了吧？张忠被我白吃了，哎呀，来再吃那马怎么办？出去了，平炮，我江州水，将军我下来，我江州水，再上来嘛。再上来，来，我进来，嘿嘿。进去了，我退马。我浇酒水。下来。来，我浇酒水。上来。上来，来，退马登兵。平兵。想吃我的兵还？我平炮，平炮，我也平炮。来，我下炮，怕不怕？下炮我张忠。来，我不出来了吗？来，马给你吃了，走，看你怎么走。马怎么能踩上啊？哎呀，不然那个马后炮吗？